诗人里尔克写道：生命从无答案，只在经历中徐徐展开。亲爱的，不要因为任何放空的时间而有负罪感。每个人都是自己人生里的主角，允许自己阶段性摆烂，允许自己晒晒太阳，吹吹风，找到自己的节奏，接受那些悲伤的经历，做想做的事，成为想成为的人。热爱是最大的内驱力，坚持做自己热爱的事情，从喜欢里得到快乐和力量，接受不完美的自己，让一切变得美好起来。是你的眼睛，我想爱你绵绵无前情，刻在生命里